宾们已经开始在晃动了。欢迎细烧脱机老师跟麋鹿，耶！耶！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我还想说，等一下我们要不要开始互相呛虾吗？呛虾、啊。对。像你们不会动手的。来台湾，来。我说顶我们就，我们就一直去游泳吧。但其实我很好奇的是细烧的背景。我的背景怎么了吗？为什么看起来对怎么那么泛黄？你平常是有在这个的习惯，就事后两根。怎么大家都比较喜欢日光灯吗？我就比较喜欢小黄灯，不行吗？好，那我现在就来讲大概的规则。结束之后呢，就会有小惩罚。输的那个人后面之后讲话都要加一个鱼尾词。如果没有赢的话，等一下讲话应该会很累。天啊！好，那我们就先一局来暖身。好。对，那我现在请黑猫发题目给我们。那谁先？佳雅先。好，我先。我觉得。是，我觉得你是狼。这是一项特殊技能吗？特殊技能，嗯，我也觉得这是一项特殊技能。它可以算是技能了，嗯，它也算是技能。我觉得那个 Marvel 里面应该会有相关的技能。Marvel 有吗？我不确定啊，我不确定，我猜的。总觉得这种特殊的技能在那种各种电影里面会出现。嗯、会使用得到超越常人的人，哎、欸，细少你都开始没有讲话，你是狼哈？对，是你，细少有点安静啊、哦，我都还没有听你们讲完，我怎么知道？你怎么会讲我这样？等一下，为什么我的答案太出卖了？等一下，黑猫，你是出卖我？要惩罚的是黑猫吗？那这一题，我们其他人答案是什么？就我也是透明人，所以是兔姬，我也是透明人。兔姬有在讲话吗？哎、欸、有有有有，有有有，隐形啦，隐形衣，隐形衣。哦我觉得还好，我没有说什么哈利波特。哇，我要讲说隐形也是一个技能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认真喽。刚刚都是假的，刚刚都是假的，假的。那就请黑猫发题目。那接下来就是细烧线、嗯，就最近发生的事情，真的是最近啊、欸，最近哦，我也可以是最近发生的事情，也可以算是这个月，对不对？这个月哦，哎、欸，麋鹿好像有点疑问，麋鹿有点疑问，麋鹿在问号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是在同意，这个月发生的。他有开有关嘛？有开有关，有开有关。现在听起来大家都很接近，对，很接近。一有一个人在装疯卖傻。可是我刚刚听起来最疑问的就是麋鹿嘛，你刚刚听起来就是在敷衍。麋鹿从来不敷衍的，真的，你可以再问我其他的问题。那有几个字？这不行吗？可是麋鹿有讲到关键字哎、欸，对啊，你看，我那细烧都不讲话了，对，我没有不讲话，我只是现在分不出来谁跟我一样，谁跟我不一样而已，因为大家都好像跟我一样，我就觉得好像是一样的。它有颜色吗？它有颜色。怎么沙雅说它有颜色？没有，我只是好奇它会不会有颜色、嗯，因为它是一个开关，所以我好奇它是不是有一个实体。它可以开关，但不表示它是一个开关。它不是这种开关，它不是这个开关，它是这种样子的。这样子是什么样子？你是说这个样子吗？它是什么？你这个样子。你现在在霸凌没有手人吗？就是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。对呀，被霸凌了。我
我可以在最后的十秒问个吗？好，所以你们是 star 还是 end？ 我是 star， star 还是 end？ 有分了，哎，时间到了，等一下我没有听懂，我觉得我现在跟细超比较近，就是你们两个比较有嫌疑。你们是 star 还是 end 呢？我想一下，太慢了， end 太慢了。说三二一，三二一，三啊！加油！哎，千双是投谁？麋鹿。哎，结果我是最多票的。对，他公布答案了。那我就请黑猫跟我说，狼是谁？是麋鹿。比如说不能飙车之类的，没，应该没有，没有什么禁忌。嗯、好，那于我辞就干。等一下，哎、欸，我真的没有讲过这个字哎、欸。啊，那还是不要好了，那我们就用捏好了捏。嗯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我也喜欢。我也喜欢。好，下一个部分。好，没了没了，我还没。等一下。我等一下什麼，等一下，我还好捏。你还好吗？嗯，我还好捏。那你们喜欢喝那个不是喝吗？喝捏，喜欢喝的吗？是喝的捏，是喝的捏，是喝的捏，也是喝的，我的也是喝的，喝的捏，危险捏，危险，阿斌你想做什么？今天的画面有没有出现那个东西相关的颜色？有，有，我也有，有呀。难讲，应该是很细微的差别，应该是很细微，这两个东西应该很像。嗯，我也觉得应该知道是什么了。那我想问，我想问，你可以接受它加料吗？加料是指哪一部分的加料？珍珠之类的。什么布啊？珍珠？没太行，好像。比较少加料，通常都无糖比较多。麋鹿个人哦，嗯，哦，有人没讲话了哦，我知道谁是他的，细超跟我讲话，细超讲的，还加料，我但是你刚刚问的颜色，我觉得我们是一样的，我告诉你啦，这個、世界上那个颜色的东西有很多啦，但是我们不会加珍珠啦。不会吗？而且我们那个东西不会加珍珠啦。我的早餐店不会有啊，早餐店不会有，很少有啊。星巴克倒是有。星巴克。看来我们可以投票了捏。哇，票数好明显哦、喔嗯，完全一面倒。嗯。是的呢，是的呢，可怜，可怜。哦，我知道，这样。这样，我比较想问你们是，你们知道我可以猜你们题目，然后可以翻转吗？对。是可以，没错。对，所以如果我等一下猜对的话，是你们三个要同时加鱼尾子。对。哦，有这个道理哦，有有有有有，你都没有在听大家讲的为什么？那刚刚已经讲很多了，你。他讲的有点怪。那我们就一起投票了，娘。那就三娘、二娘、三娘。姨娘，姨娘，西骚娘，西骚，西骚，西骚娘，麋鹿，麋鹿，哎、欸，先公布，要先对，先公布狼是谁？是狼，西骚是狼娘。其实我本来在猜你们是不是咖啡，但是我听到麋鹿跟我说什么刷，我就觉得你们是抹茶。麋鹿，麋鹿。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接受惩罚了，娘。好，没有错。对啊，我现在可以一次帮三个人加鱼尾汁，我当然要想一个自肥一点。啊！我不要。那就大家的鱼尾汁就加个我爱吸收吧。想自肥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换吸收。
到主持啦，我爱西少年。我主持吗？那我们就黑猫请发题。谢谢，我爱西少。谢谢黑猫，我爱西少年。我爱西少。也太开心了吧！这游戏其实可以结束了吧？我觉得好累哦。没问题。啊，没有啦，没有啦。太奇怪了，关了，关了，直接关，大家晚安。